香火鼎盛，善信如织，超过百年历史的大屿山宝莲寺，坐拥超过14亿资金。作为慈善团体，宝莲寺的收入除了斋菜和贩卖纪念品，亦包括法事仪式，每次打斋收费大约20000元。不过本部发现，法事的部分收入由宝莲寺高层持有的私人公司梵拜和音收取，当中又有至少5名宝莲寺董事收取这间公司的顾问薪酬。为了了解法事仪式的详情，记者以善信身份亲身去到宝莲寺，发现原来做法事只是收取现金，而且是没有收据。一笔钱来供养法师，代你请的法师诵经，跟住同你代买的花果啊，咁样咯。嗱，最多话有5000元至6000元到做香油，咁你可以报税又得，唔报税又得，系啦。O、okay. K， 都系冇收据嘅，一代你请法师，譬如今日做嘅，请7个法师念经，有16800，咁你就代你买啲花果啊，咁样有啲牌位啊，咁样咯。剛才說沒有收據，那是只是收 cash 還是怎樣？收現金，是的。例如開 check 那些都沒有的？我們不收 cash 和現金，只是收現金，不收支票那些。記者在寶蓮寺客堂的桌面，發現了一張被法會通告遮住一半的過膠單張，上面寫住了梵拜和音有限公司，裡面列出了一般法事儀式的用品。有不肯透露名字的前寶蓮寺法師和職員不約而同說，部分法事收入是由梵拜和音收取，更加展示了一张善信付款参与宝莲寺法会后，抬头写着梵拜和音的收据。翻查公司注册处资料，梵拜和音是私人公司，宝莲寺董事会秘书释心慧和前任住持释智慧的助手释智德都是这间公司的股东和董事。另一份内部文件显示，梵拜和音曾经向释智慧现任住持正恩支付3个月顾问薪酬，每人收取75000元。至于梵拜和音股东释心慧和释智德，亦都各收75000元的董事蒲金。记者试过亲身到宝莲寺要求负责人回应事件，但负责法事的客堂职员拒绝回应。之后记者亦试过到正恩出席活动的场地，但他完成活动后就在其他人拥护之下进入电梯，再登上旅游巴离开。本部其后亦都2度以电邮向宝莲寺查询，但截稿之前都未有回应。对于事件，早前入禀成功令到定位子清盘的律师雍正正认为，出家人不应该藉着宗教的使命用来收取酬劳或者顾问费。甚至帮人做法事呢啲收钱，其实讲真都系唔啱嘅。你最多就可以收翻个居马费。出家人和尚好，你呢个系一个使命嚟嘅，一个光荣，一个系菩萨俾你，一个系超于凡人嘅一个身份嚟嘅。你每个月咁样去收呢啲咁样嘅钱，其实呢一个系完全抵触咗你嗰个身份同埋菩萨俾你嗰个光环。至于曾任廉政公署调查主任嘅立法会议员林卓廷就认为，呢种做法如果冇董事局同意，可能违反防贿条例。嗱，呢啲董事透過有間公司收翻酬金啦，我叫佢做嚇。呢、這個做法有冇得到董事局嘅同意？去做嘅咧咁樣。係。如果董事局根本冇同意，係告別啲董事咁去做咧，而你用佢職權咁做啊？呢、這個係違反咗防賄條例嘅，第9条嘅。林卓廷又认为，就算董事局同意这种做法，宝莲寺作为慈善团体，董事亦不应该在其他关联公司获利。